他呢是毕业于 Berkeley， 可是他当时学的是幕后的制作，可是碍于他长得太漂亮又太会唱了，所以他现在其实发了一张自己的创作专辑，直接来欢迎他 Hazy 黄伟星。朋友黄伟星 Hazy， 他听过来没有跟我们讲？第一次见到伟星的时候是在一个创作营，然后听到他的创作出来的东西的时候，我就合不起来我的嘴巴，就也太好听了吧这个声音。嗨，你好，我是 Hazy 黄伟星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，然后我是新喜未来音乐的歌手，我最近刚发行了自己的第一张专辑，叫做 Love Me。 等待过我这次想要来踢馆的原因，其实我是要来给 JoJo surprise， 但是彩排的时候我就知道了，因为我们练团的时候就有人看到他的名字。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就在前一天他们打电话来跟我说，黄伟星你是不是要来踢馆？JoJo直接质问我，我说对。之前有看森林吗？有，我有看。你有特别喜欢谁吗？你知道，因为其实我有朋友在里面，有朋友，对，所以就我会看他们的那些地方，对，哪一些地方，就是他们的 part， 然后想知道他们的身材是吧？Maybe， 就其实是JoJo哦，JoJo，然后其实柏林啊，然后杰明，其实都有在。对，今天你会特别想抽到他们吗？还是觉得算了，避开好了？我觉得没。没关系，这就交给，反正就都来，对，反正都来，反正你也选不了，对啊，来，我们直接来，这边请，这边请 ，OK， 来吧。我选这个，哎，你选蛮快的啊，真的吗？对，因为也看不到啊，也看不到。好，那我来看一下。我觉得有一种事情就叫做是心想事成，心想事成。柏林同学，大家。我觉得其实我面有难色，因为伟星也是朋友，然后又知道他的声线很迷人的一个声音，还有他整个人、他的气质、他的长相、他的表演，对，所以其实蛮担心的。我其实是抱着一个比较 chill 比较 peace 的心情过来踢馆的，但是来到这里就有压力了，因为大家的表演都很尽心尽力，所以我觉得不能这么的 chill， 所以我会努力跟大家你知道交流交流这样。It's not about some childish puppy love， 这旋律猜他会爱，飞浪跟巴拉对白，不是那种抒情歌，唱了几遍爱你爱你不记得，歌词幽默太腐烂，结果他说他不喜欢，他想听那种哼哼哭的，我说喜欢他说不了，我朝天骂都都是他，这叫我如何，是让我怒了，想听那种好好哭的，讲些关于爱情乐色，却叫人回我觉得累，结果我哭了，想当个抒情 girl 要多少努力，谢谢他会爱的抒情歌，饶舌最后还是抒情歌，不完后想当个抒情 girl， 不是人人都可以的，他最爱的那种抒情歌，怎么最后只认抒情歌，不然这样我加点料 R&B 配
上综艺跌倒，他说我疯了，对我是疯了，他是不会懂得。我犹豫到想放鞭炮，或许抒情 MV 边哭边跑，哦，梦该醒了，是时候停了，怪我为何不是爱一浪呢？他想听那种好好哭的，讲些关于爱情绿色，这种人回忆我觉得累，结果我哭了。想把个抒情歌，要多少努力的喝，谁叫他会爱的抒情歌，饶是最后还是抒情歌。想把个抒情歌，不是人人都可以的，他最爱的那种抒情歌，怎么最后居然是情歌呀？谢谢，谢谢 Hazy 的演唱。Oh my god， 真的非常好听，而且他的 R&B 不会是让人家觉得刻意要 R， 他是就是沉浸在 R&B 里面，他是一个 soul， 然后我非常喜欢他的演出，我好险没有对到他。哦吼，玻璃！来打球喽！怎么办？你觉得不妙？怎么选呢？对，對这个好强，很运，很运。上几次唱的歌都比较暴烈一点，我想说这次来有一种比较柔的，歌曲去以柔克刚。一直在旁边想说，哇，好投入，我们两个一起在，哇哦。
好难哦。Oh my god， 就是一直这样的表情，因为就觉得他非常非常的享受。其实他刚刚在唱的时候，其实不太敢看他，是因为他今天穿太辣了吗？这是其中一个原因，因为在我心目中他也是非常会唱的。所以你说上帝是不是很不公平？怎么会有人长得又漂亮，身材又好，又会唱歌？不就是露露吗？哦，好，谢谢。Yeah， 你讲错对象了，搞错，对不起。对对 对，谢谢李安。好，那你看李安的奖品，两位的表演。哇塞，这组真的好难哦，因为也都很完美，又是都不一样的风格。比如说像 Hazy， 就是听了是全身会酥麻的，就是可以有点像是坐在一个 lounge 的沙发里面，然后可能喝一杯调酒，然后慢慢就进入那个状态里面。那个。柏林的歌声就有点像是用茶去调的这种调酒，然后就是后劲一来的时候非常的强烈，所以真的很难选。Hazy 对吧？对，他今天这个展现的是某一个比较特殊的演唱部分，他用了蛮多中低音啊，蛮多的气音，后面有一小段是用比较实的音，然后他唱这样子的作品没有太过度的转音啊这些，所以是一个顺畅，不像你平常会听到的这样子的演唱的一个风格。好，那柏林今天还是我认为是他擅长的那种，在悲伤中可是带着希望，他从他的低的音域到他的音色，到后面整个放开来唱，我相信黑西也有这样子的能力，只是说在今天他选的这首歌里面可能没有把他全部的状态表现出来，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下可能柏林的表现是比较全面性的。谢谢老师。海林老师，是我先说黑西你好，你好，你真的唱得无话可说，因为我之前不管是在什么场合会看到，有时候其实现在很多女生会喜欢唱这类 R&B 或 Neo Soul 风格的歌，但是我每次其实我看完我不会讲，我不知道去怎么形容，我觉得好像哪里不对劲或哪里可能不够放松或什么什么的，但是我今天看完你的表演，我就觉得哎，请他们都来看看你谢谢。在你选了这首歌之后，你用这样的演绎方式，还有包括你无懈可击的唱功，我觉得今天会让很多人记得你，真的很棒。谢谢，你真的好会唱，谢谢，你的转音太厉害了。谢谢。那说到柏林，就是真的收放自如，像哈林哥说的，上次可能找到适合你的曲风，但是我觉得你这次没有因为这样就去挑一首本来就长那样的歌，而是你挑了一首你一定花了很多心思在改编上，把它改成是属于你的方式去唱，就会变成是，其实我虽然刚听过，可是我之后还会想要找来再听，我会想要再听它的很多细节，我可能甚至会想要被这首歌疗愈，那我觉得这就是身为一个歌手最重要的价值。谢谢老师。我这一票投给柏林。谢谢老师，恭喜柏林。我也是给柏林。谢谢老师，恭喜柏林获得两票了。以比赛来讲的话，今天柏林确实展现了更多的杰作，就是都有做到，然后非常非常的赞，不代表 Hazy 做不到。对，所以以后期待你又可以在这个舞台上面出现，那样比赛只是一时的，非常好耶，是一辈子的。我选柏林。谢谢三位老师，然后也要记得 Hazy 的新专辑 Love Maze 已经上架了，多多支持他。谢谢你。